聽說世間愛沒長久，哪裏會有愛無盡頭？陳俗的愛只在乎曾擁有，一刻剎那便要走。而我卻確信愛是恆久，碰到了你已無別求，無從解釋不可說明的愛，千秋過後仍長存不老。誰人受痛苦地懸掛在木頭，至高的愛盡現於刺穿的手，看血在流，反映愛沒保留，持續不死的愛到萬世不休，為求奉上生命全歸主所有，要將一切盡獻於我主的手。我已決定今生再沒所求，唯望得主稱讚已足夠。